位观众好，我是虞姬太太，欢迎各位与我一起分享娱乐新闻，感谢您的观看与订阅。常常有人说，美好的婚姻造就美好的生活，似乎很多人都认为独身一人只会被孤独裹挟，毫无幸福可言，但总有人不相信这世上的俗言俗语，偏偏用自己的一生为世人编造一个美丽的神话。徐小凤就是这样的人，她跟从自己的内心去唱歌，去结婚，去离婚。她发现唱歌是她一生所爱，便执着到老。她发觉婚姻是个枷锁，便选择孤身一人。可她偏偏没有像人们想象的那样晚年凄惨，反而将生活过得开出了花。1949年，徐小凤出生于湖北武汉，2岁时就跟随着父母来到了香港生活定居。从小对音乐就有着浓厚的兴趣和天赋，但由于父母思想都比较保守，所以非常反对他唱歌。因此他在入行前一直在爸爸的理发店帮忙做修甲和美容的工作。后来他努力说服了父母，终于被同意到夜总会唱歌。很快他的天赋被大家发现喜欢，当时各大夜总会都能以请到他为豪。最忙的时候，他一天要跑十几个场次。1966年，香港选秀节目兴起，年仅17岁的他在朋友的陪同下报名参加了由天天日报和南国实验剧团联合举办的香港之音比赛。评委们听腻了甜美的嗓音，突然来了一个沙哑的中音，觉得很是稀奇。后来他一路过五关斩六将，凭一曲白光的恋之火惊艳四座，一举夺得了该比赛的冠军。1969年，他在文俊波的帮助下进入了乐坛，用了2天时间录制了12首歌曲。一年之后，唱片公司为他制作了专辑《谁能知道我的情》，这张专辑也是他发行的第一张唱片。很快他就凭借磁性的嗓音以及优雅的台风站上了乐坛歌后的位置，甚至扬名国际，在美国多个城市都有开过巡回演唱会。他在演唱方面至今保持着多个记录，一直没人打破。他在乐坛上留下了一抹重彩，包揽了乐坛各大奖项和荣誉，就连央视春晚都曾为他破例。当年他的事业繁忙到无法脱身，便打算拒绝春晚的邀请，谁知春晚竟然愿意为他将直播改成了录播，他也因此获得了无数的粉丝。这些粉丝中甚至包括了在娱乐圈中被称为天王级的歌手，所以他的每次演唱会总有无数大咖捧场。1997年的演唱会中，周润发出现在了现场，甚至在被邀请上台之后直接激动地跪下了，吓了徐小凤一跳，赶紧跟着跪下。而在2004年的一场演唱会中，再次出现了这种事情，不过这次不是周润发，而是刘德华，他也直接下跪，表示对徐小凤的崇拜和尊重。很多明星在身价大涨之后，都多多少少有点耍大牌，但是徐小凤却不同，她永远平易近人，对后辈大力提携。她德艺双馨的一生，无疑是在鲜花和掌声中走到了今天。要知道当年圈内还以台湾有邓丽君，香港有徐小凤来以示两人的地位，他们在有生之年还曾一起同台相聚香港亚视亚洲小姐总决赛晚会上，合作了一曲《戏凤》，两位殿堂级歌后的罕见同框在当时轰动了一时。只可惜天妒英才，邓丽君在异国他乡离世，成了乐坛中的一大遗憾，而徐小凤也在事业鼎盛之时隐退了多年之后才又复出。虽然时代在变，但是作为乐坛昔日的鼎盛人物，徐小凤依旧在乐坛留下了诸多经典歌曲。然而事业上享尽一切繁荣的她，唯独在感情上始终找不到归属。1994年，媒体揭开了她的一段鲜为人知的隐婚史。当时媒体刊出了由加拿大政府发出的证明文件，证明叫做郑永福和徐云舒的两人于1974年正式成为合法夫妻，
而徐云舒正是徐小凤的本名。更神奇的是，1974年前后，郑永福和徐小凤两人刚好同在加拿大，所以基本可以肯定，这个徐云舒就是徐小凤本人。一向神通广大的媒体都不敢相信徐小凤的保密功夫竟然会如此周到，直到离婚十几年之后才被曝光，当时全港一片哗然。匪夷所思的是，直到现在两位当事人仍然守口如瓶。据传，两人的结缘始于徐小凤一次筹办演唱会的过程中，多年后他们的婚姻曝光，面对媒体追问，郑京汉始终闪烁言辞，一会儿说自己确实叫郑永福，但不等于世上没有同名同姓的人，一会儿又说已经事隔多年，自己记忆模糊了。倒是有一次，谭咏麟在与郑京汉同场出席活动时，开玩笑地让他去看前妻徐小凤的演唱会，最好他在台上跟徐小凤去抢麦克风。话音刚落，一旁的郑京汉张口结舌，不知所措。而徐小凤也从未在公开场合谈过这段往事，她唯一承认的男友是汽车经理廖辉。80年代初期，她和廖辉因买车结情缘，此后两人心意相通，并且一度到了谈婚论嫁的地步，但是最终还是分开了。后来在接受一次访问时，她罕有的坦白，这段情的结束源于男友要求她放弃一切，随他到美国定居，但她深感家庭负担太重，又觉得对男友还没有达到那种让她牺牲一切的阶段，只好无奈分手。在为数不多的几次专访中可以看出，她对自己的半世单身的状态已经释然。2007年，在被问及感情方面有没有无奈时，他答道：无奈，虽然有很多谈得来的朋友，但要找一个共同生活的人还是比较困难。可能因为职业关系，我习惯一个人站在台上，会忽略很多事和人。我在未清楚对方是否喜欢我时，就已经叫他不要等，很害怕对方在等我。接着媒体又追问，如此一来岂不是错过了很多适合的人选？他亦淡然回答，如果天意要你错过，也不必强求。就像从来没有想过自己唱歌会唱这么久，也没有想过会有这么多人认同自己，这表示我做对了，于是便继续做下去。亦很幸运遇到一些好歌，这些幸运亦盖过很多无奈。虽然自己未曾找到那个灵魂的契合者，但是他却非常喜欢撮合别人。2005年，李克勤、卢淑怡情侣档来听他的演唱会，一前一后登台，徐小凤出其不意借着台边的婚纱帮卢淑怡披上。事后他解释说，我认为克勤要负男人应负的责任，他们已经拍拖13年了，女神的青春有限，不应要对方等这么久。他也坦言幻想过自己的婚礼，毕竟女人永远活在童话世界中，希望有梦幻式婚礼，有白马王子来迎娶。有时发完白日梦还会自己笑自己，但仪式并不重要，对象才最关键。虽说他这一生没有一个坚强的后盾，但是他却靠着自己活成了女王的模样。据悉唱歌多年，他赚得盆满钵满，名下房产超过20多套，住宅遍地，身家早已过亿。提到为何会买那么多房产，他坦言自己只是幸运，亦多得阿妈教导。小的时候阿妈就和我讲买金子和房子的好，结果两样都中了，但我没时间留意财经，又不会玩股票，所以有钱就买房子，没有想到竟因此赚了那么多。知情人也透露，小凤姐基本上是不会投资的，她买楼这么多年一时间都没卖出去，全部用来出租，好多间屋买回来都是几十万至200万，到现在都已经断供了，但每个月收租都有30几万。按理说这么有钱又没有家庭的负担，她应该生活中十分挥霍才是，但是采访过徐小凤的媒体说，他生活一向低调，而且跟他交谈时，无论他态度如何亲切，都会觉得他筑起了严密的保护城墙，无人能够窥探到他的内心世界。但他行事作风相当的沉稳。名嘴扎小新曾披露，2005年徐小凤复出开演唱会，
他坚持完成所有表演之后，才接受各电台访问。在演唱会后台，张小欣向他提出可否先做我的访问，他说没人提出同样的要求，我答应你。演唱会结束之后，他果然来电实践诺言。之后几天，他去其他电台做访问，都是穿同一套衣服和同款的鞋，携同款的手袋，以示公平。这就是他的处事之道。主演唱会演出服循环再用，非常节俭的徐小凤一直和家人同住在有近40年历史的沙田百乐别墅，名下拥有的车亦是10多万的韩国旧款私家车。他到了晚年越来越接地气，不带司机和助理，座驾也从大奔变成了丰田，走进平民商店购买生活日用品也十分自然，让很多人不禁感叹，原来巨星的生活和普通人没差。他多年来孑然一身，直到现在属今72岁的年纪，身边依然无儿无女陪伴。不过他的生活却依旧精彩。前几年徐小凤还在为事业忙碌，对音乐的热忱不减当年，如今的他唯一的嗜好就是打牌，身价不菲的他出手也十分阔绰，每次都几万块上下，牌友都是他的老友，他们不仅一起打牌，还常常一起喝茶逛街。私下的他亲和力十足，即便年过花甲依旧保持着一头浓密的秀发，晚年过出了潇洒自在的人生，也是让人羡慕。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虞姬太太的视频，欢迎点赞分享视频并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